前天就立了秋，很多的醋宝都收到了秋天的第一杯奶茶。但是你放到养花上面，你有没有给你的花来一杯秋天的第一波奶茶呢？走，首先你要了解啊，咱们说到的植物的奶茶呢，就是它的肥料。很多的植物在夏季高温的时候，它是不怎么生长的，叫休眠。休眠思密达怎么理解呢？就是高温休眠，低温它也休眠，你很好理解。你就先说低温吧，你要北方冬天的时候，杨树、柳树、大槐树叽里咕噜落叶子，它掉得光秃秃，死了吗？没死，它叫休眠。你要夏天，很多的多肉、兰科、石斛类的这些个种球类的，它就会短暂的休眠。而35度以上，90%的植物它都休眠了，臭宝长势并不快。一个夏天的时候，就跟花友们一直强调保肥，保肥尽量别用。那么现在天气转凉了，很多的植物呢来了生长的旺季，这个时候就要适当的来一下秋天的第一波肥料了。你像这些个风车茉莉，你看这些都是新长的叶子，这个时候要给它来一波肥料。这个给它来一点，这个大的给它来一点。养花活不活的看浇水，养的好不好都看施肥。人家说庄稼一枝花全靠肥当家嘛，该施肥的就得施肥啊，臭宝。很多臭宝问我施肥的事，我跟花友们说啊，肥料是扶墙不扶弱，它长得好你就肥料跟上，长得不好你就别指着肥料上，懂吗？就是怎么说呢，这个叫一个什么效应来着，马太效应嘛。就这个学习好的孩子，你越夸他学习越好；学习不好那孩子，你越骂他学习越不好。就是植物也一个道理，他这个长势好的，你稍微给点肥料，稍微管管他，稍微帮帮他就长得更好。那个长得不好的，你越管越坏事，懂这事就行啊。你像一个夏天，花友们寄过来这些花，我都没有敢去施肥，那现在就可以施了。其实施肥这个早会晚会都无所谓，但是你一定要注意一个事，你永远不用，别用多了。花友还理解不了，很好理解啊，人一天吃三顿饭，植物是一个月吃三顿饭，你明白吧，臭宝？看植物的长势，长得好你就用，长得不好咱就不用。差不多了，结尾了，好吧？那我用的这个肥料呢，就是缓释肥了，也是我们大棚基地里面用的比较多的。虽说是不烧花，但是有的花友傻了吧唧的一桶的倒进去，它能不烧吗？好家伙了，真的是，我说人参吃了没事的吃200斤，你就吃4斤，一个成年人吃4斤西红柿都被毒死了，臭宝，一定要盖着这个点。另外呢，我们要浇水的时候啊，日常的时候，像现在迎来了一些生长旺季的时候呢，我们会再兑一些水溶肥。你们想买肥料买不着的臭宝，不知道买什么样的，我给大家放购物车了，就简单给大家提个醒，还是看植物长势，如果总是不长，你别指着肥料去打破这个僵局，明白了吗？啊，就跟你夫妻关系不好，你不是说，哎，给喂猪饲料是给你点猪饲料，多吃点吧，你说夫妻关系就能好了？那想什么呢？给你离婚了哈，别乱搞啊！觉得不错记得点赞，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真，白了臭宝，嗨，嘿嘿嘿嘿。